那就只能叫外卖了。我妈妈还会练瑜伽呢。这小豪妈妈还会做佛跳墙呢。我妈妈还会跳健美操呢。呼啊呼啊，一头腾上七个瓜。看，就是我妈不会跳吧？我妈妈才厉害。我妈妈不是我妈妈。大头儿子，小头爸爸，一对好朋友，快乐父子俩。儿子的头大，手儿小，爸爸的头小，手儿很大，大手牵小手，走路不怕滑。走呀走呀走走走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大头儿子，小头爸爸，没放在一起，时间不够花。儿子的聪明人人爱，爸爸的能干人人夸。妈妈带委屈，教一巴抓。花前小姨，老头爷爷，多亲多爱的一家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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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多亲多爱的一家。大家来直播。哎呀，好，好，好，太极拳打得不错嘛！什么太极拳？太极拳能这么蹦吗？啊，蹦，那就是蛤蟆功。蛤蟆功？什么蛤蟆功？还螳螂拳呢？你没看我在跳健身操呢吗？哎，你看这个跳健美操的主播眼熟不眼熟？你别挡着我。花拳小姨呀、什么花拳小姨？你看清楚了。我看这挺好。这是这个我大学时候睡我上铺那个同学。不可能，你不是说你上铺那个是个200多斤的胖子吗？对呀，你还天天担心上铺床会塌下来，结果上面没塌下来，你的床板让他给做坏，害得你跟别人挤了半个学期呢。是的，就是他。人家现在是知名的这个健身博主，每天教别人健身减肥。你看，这上面有60、70万粉丝呢。那甭问，那这60、70万全是大胖子。去你的！哎，我跟你说，我有一个好主意。你先忙着，我先不打扰了啊。哎，回来，你干嘛去啊？每次你有好主意的时候，我就倒霉了。我也在幼儿园交点钱直播，怎么了？人家弄直播，你也跟着瞎起哄去。我起什么哄了？他都行，我不行啊？不是，人家都有才艺，唱个歌，跳个舞，你直播什么呀？你不能直播哄大头睡觉吧？我直播做菜呀。这也行？怎么不行啊？哎，我平常给大头做那营养配餐，给你做那爱心晚餐，我每次拍照发朋友圈，好多人点赞呢。行是行，不过什么呀？人家给你点赞，那就是跟你客气客气，你也别太当真，对吧？那个菜，看得见，尝不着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是嫌我做菜做的不好吃是吧？不，绝对不是。你做的饭呀，无非就是菜咸点儿，肉淡点儿，盐少点儿，油多点儿，其他的一点儿毛病都没有。我打死你！明天别吃我做的饭啊！真是。好了，哎，等一下，儿子，再等一下，爸，稍等我2分钟啊，就2分钟，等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哎，他这是跟谁说话呢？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小维。我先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家的厨房，还有我今天做的料理。我们什么时候能开饭？要不你悄悄吃一点？看一下。
那我也就吃。好，接下来就给大家看一看我今天做的爱心午餐。谁让你们动的？是小头爸爸让我吃的。哎，你这孩子，我是刚才有点低血糖，我这不是陪着他们爷俩吗？哎呦，刚才这是个意外啊！下面呢就是我们全家享用午餐的和谐画面了，就不给大家直播了。今天直播到此结束，再见。干什么呢？哎，不是说还让我出镜吗？怎么就给关了？几百号人能不关吗？看你们这么狼吞虎咽的，好像平常不给你们吃饭似的。不是，那不是显得你做的菜好吃吗？那是什么几百号人呢？爸，这叫直播，是一种新型的叫这个网络交流方式。那都直播些什么呀？直播什么都行，就是分享你的生活，不仅做饭，吃饭也能直播。你说这些人也真是的，喜欢看嘴。嗨，我去妈妈，什么叫看嘴啊？这看嘴啊，就是一句老北京话，说别人吃饭你在旁边瞪眼看着。这是一种非常不礼貌的行为。哎，爸，我这直播跟您那看嘴是两码事儿。那我也不自由，我也觉得别扭。行了啊！以后啊，我就光直播做饭，这下行了吧？菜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围裙妈妈。今天呢，为大家做关于胡萝卜的爱心便当。我去妈妈，你在干什么呢？我在教大家做爱心便当呢。是直播吗？是啊。我也要玩。行，那接下来由我儿子来拍啊，我给你反过来镜头，走，来。呀，什么时候兼职送外卖了？今天下午给头总打工。我呀？什么你呀？你儿子大头。什么意思？嗨，今天下午吧，我不是做直播嘛，他非要过来帮忙，结果把我做饭拍成视频发到他们幼儿园里的微信群里去了。小朋友一看，我也要吃大头妈妈做的爱心便当。哎呀，这个小猪做的好可爱呀！什么小猪啊？这是 Hello Kitty。Hello Kitty。Hello Kitty 有这么大鼻孔吗？这不是因为这海苔切大了吗？哎呀，这个哈巴狗也做的好可爱呀！那是兔子。兔子耳朵不是竖着的吗？这怎么耷拉下来？这不是饭盒搁不下了吗？你直接凑合看吧。爱心便当，我看是恐怖盒饭。还好，饭盒没摔坏。大家看呐，我带来了我妈妈做的爱心便当。我的也是，不是说里面会有一个小熊吗？为什么和昨天视频里的不一样？是不是小熊没起床呢？我就知道，大头肯定没把小熊带来，不就是一个爱心便当吗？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妈妈做菜比这强多了。我妈妈做的菜才是最好吃的，就是我们昨天已经在视频里看见了。对，小豪吹牛，我才没吹牛！不信，今晚我就直播给你们看。好啊，吹牛，我没吹牛。你直播给谁看啊？不是你跟谁商量你就答应人家了？我说你这孩子现在怎么跟你爸一模一样？您不是总说吗？以前咱家没钱出去吃的时候，不都是您做饭吗？当初是我做饭，可是我做那饭吧，他拿不出手啊！你不信问你爸。对，没错，说的没错。什么事儿啊？这直播。儿子，要不然这么着啊，让咱们家阿姨给你做一桌。阿姨做的也不好吃，我一定要比大头妈妈强很多很多的菜。那就只能叫外卖了。那也不行。怎么不行啊？为什么不行啊？这有什么区别呀？是不是？我这，你好好想一想啊，爸爸挣钱给妈妈买菜做饭，和爸爸挣钱给妈妈买菜买饭，这有什么区别吗？
这不都一样吗？对呀，这不都一样吗？不一样，不是妈妈做的。好，要不就这样，你跟大头说一下，不要直播妈妈做菜，直播爸爸数钱，怎么样？我去也得。怎么了？不知道以为你是会计。行，你要这么说，哎，这事儿我还就不管了。嘿，哟，闹我脾气了是吧？你不管我也不管了。你不管就不管。啊！别都不管啊！都不管我明天还怎么跟大头说呀？爸爸，求求你了，我让步了，叫外卖吧。哎，儿子，这就对了，太懂得变通了，不像你妈妈。哎呦，大爷，你干嘛呢？这是？气功。我到小区门口啊，去迎迎那个送餐的去啊。小头他们家呀，就住咱们家对面，千万别让他们看见啊！你说这事儿闹，怎么了？咱们家叫个外卖，怎么还跟做贼似的？哎呀，行了，别说了，这，哎呦，怎么了？坏了，老爷那儿站岗呢，是不是走漏风声了？不能吧？你走你的，一会儿我应付。得嘞。哟，王总，老爷子，您这站岗呢？啊？不是，您这散步呢？啊，也不像，您是干嘛呢？我是练气功。哦，练气功呢？你干嘛去啊？溜达。对着呢。大爷，哎，哟，您这干嘛呢？我这练这个叫固功。故宫啊！哎呦，不是，您这还真有北京特色哈！啊，是，过去这种功啊，只有皇上才能练的。哦，是吗？据说可以益寿延年、长命100岁。哟，您哪个皇上练过呀？哎，你像什么光绪、宣统，你就甭管哪个了。怎么着，你也想学学？是啊，我也想学学，您教教我吧。这其实挺好学的，你首先得站好，站好以后呢，你闭上眼，闭上眼，然后就是呼吸，呼吸，呼吸。哎呦，王总，大爷，你散步去啊？是。哎，不对呀，怎么了？你刚才不是散出去了吗？啊，对，我刚才都散出去了。散出去了，从后边绕回来了。哦，哎，该你散去了。不是你散。用你手机定的，该你散去了啊！去吧，散散身体了。那大爷，那我下回再跟您学气功啊哈！我先散步去。那你现在就不学？哎，大爷，我刚才发现一个问题啊，是吧？您这个气功练偏了，偏了啊！这个人家都说嘛，练气功得先抽风是吧？抽，不，这个就是要迎着风练，哎，呼吸吐纳吸这风里边的氧气呀，这个风向不对，你看啊，这看，哎，对，风往这儿吹了，哎，对，就这儿，预备，起功，闭眼，呼吸。文君妈妈，借我用一下手机。你要干嘛呀？看小豪直播呀。小豪直播啊？对呀，小豪今天还说他妈妈做的菜比您做的爱心便当好吃多了，我们都不信。他说晚上直播给我们看。这怎么起得走啊？人家说的也没错。是呀。你维君妈妈做的便当本来就是中看不中吃，后来你摔了一跤，那结果只能是又不中看又不中吃。哎，你抄我台是不是啊？本来嘛。哎，来了，看看，我看。哇，小豪妈妈真厉害，居然能做这么多菜。哎呦，这小豪妈妈还会做佛跳墙呢。不止。你看，这还有烤鸭、白斩鸡、西湖醋鱼。哎，等等，这是西餐吧？
牛排、鹅肝、披萨。这怎么看着像玉福轩的呀？不，这是金满园。你怎么知道是金满园的呢？这金满园跟玉福轩的烤鸭切的方式不一样，而且这个佛跳墙坛子放的也不一样。你看，你知道吧？光会做饭有什么了不起？我妈妈还会跳健美操呢，我妈妈最厉害。哎，你怎么给发出去了呀？哎呦，是在你心里觉得妈妈最厉害，妈妈特别感动。可是妈妈不会跳健美操啊。哎，谁说的？前2天你不是还跳那个太极蛤蟆？那是我瞎跳的。瞎跳也是跳啊，小朋友们又不懂。嘿，你怎么这么自信呢？这小朋友是不懂，但是朋友圈里可都是小朋友的家长啊。嘿，我还告诉你，咱家大头儿子最大的优点也是自信，最大的问题也是自信，盲目自信。还不都是随了你，爸爸。怎么样？好看吗？你这个小背心儿还是挺有特点的。那当然，我专门定做的呢。不错不错，很像动画片里的人物。超级甜心还是美羊羊啊？葫芦娃里那蛇精。你说什么呢？说什么？说什么？夸你呢，那蛇精上半身挺漂亮的。是的啊，还可以哈。都准备好了吗？哎呀，准备好了。来，大头，看妈妈这身衣服好看吗？像我姥姥。哎呀，你看我说了吧。来，准备音乐啊！好，我这就连蓝牙。预备，开始。怎么这音乐？小熊妈妈，已经开始，别管什么音乐了，快跳啊！来，葫芦娃，葫芦娃，一个藤上7个瓜，噔噔叮当，滴答答。看，就是我妈不会跳吧？滴答滴答答，滴答滴答，大头你发出去了，发出去了。哎呀，哎呀，这有什么了不起的呀？我妈妈还会练瑜伽呢，都是高难度动作。就吹牛，我才不相信呢。小豪，我也不信，瑜伽可难了。哼，不信我带你们去看。我妈妈会变魔术，她每天早上化上妆出门，就跟变了一个人似的。晚上回到家，洗完脸又能变回来。你们说神不神奇？别吹牛了，你妈妈我们都见过，明明每次见的都是一个样。就是，我也不相信。不信我给你们看。爸爸，拍什么呢？你们看，刚才拍到的和照片上不是同一个人吧？我就说我妈妈会变魔术。哎，齐小明，哎呀，你怎么发出去了？哎，明明我妈妈才最厉害，我妈妈买了，哦不，我妈妈做了那么多菜。才不是呢！我妈妈最厉害，不仅会做菜，还会跳健美操。我妈妈才厉害呢，练的瑜伽都是高难度动作。得了吧，我妈妈才厉害。你们谁会变魔术？我妈妈，我妈妈，不是我妈妈。不要再吵了！每个小朋友心中，自己的爸爸妈妈都是最好的，没有谁的更好，谁的不好。那我们自己要孝顺、恭敬自己的父母，那对别人的父母是不是也要礼貌尊敬呢？好啦，你们可不可以答应老师握手言和？好。最懂事的小朋友呢，可以玩玩具哦。这肯
定是犯错误了。各位家长，今天把你们叫过来，我就是想汇报一下，最近大头啊、小明、胖嘟嘟、小豪，这总是因为互相比较谁的家长更有能力，产生矛盾。这不好，这孩子维护家长的威信吧，很正常。但是咱作为大人呢，还是适当的时候做一下引导，对不对？是，没错，绝对。群老师啊，这个呀，本身是孩子们啊自己闹着玩的。是啊，可没想到就把我们几个大人就给带进来了。可不是嘛！按理说呀，你说我们几个妈妈也都算各有所长，是不是？应该要互相帮助，互相学习。你看我就特别想向小豪妈妈学习，小豪妈妈做饭多好吃啊！没有呀，我就随便做的。我呀特别想学这个瑜伽，就抽不出时间来。这点我真的向胖嘟嘟妈妈学习。哎呀，别！我就是那么一瞎练。你要说这个呀，我还真得向你学习学习那个化妆技巧。小明妈妈的化妆技巧可棒了，这个皮肤很好。是啊，这个呀，咱们以后多探讨。探讨。哎，我是觉得啊，这里最厉害的还是大头妈妈。对，没错，又会做爱心便当。然后呢，又会什么体操啊、健身的。没错，向小豪妈妈学习。对，向胖嘟嘟妈妈学习。对，向小明妈妈学习。哎呀，还是大头妈妈厉害。就这样，由小孩子发起的直播比赛就在大人的谦让中结束了。胡子园长，各位老师，你们觉得我处理的怎么样啊？大头儿子，小头爸爸，一对好朋友，快乐父子俩。儿子的头大，手儿小，爸爸的头小，手儿很大，大手牵小手，走路不怕滑。走呀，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你赶紧上医院看去呀！我这牙好好的，我看什么呀我？勇敢一点，像个男子汉一样去看牙医吧。让你们看看我这一口钢牙！哎呦，电话不接，微信不回，牙医不看，你玩失踪啊？来吧，张嘴。我保证你下半辈子都不疼了。快带我去看牙医，我要去医院。我叫头探员，大家都叫我大头。动画片里走出来的大头儿子。优秀妈妈，小头爸爸，你看我厉害不厉害？我大头宝贝儿是武林高手啊！嘿，他是家里的聪明宝贝，更是帮里的淘气大王。大头！动画真人情景剧《新大头儿子和小头爸爸》第1季爆笑登陆少儿频道，一起看吧！